今天是2023年的第一天，首先我要祝福大家新年快乐。过去这一年，我们共同经历了许多艰难的挑战，经历3年的疫情考验，我们终于迎来了国门的重新开放，户外免戴口罩，迈向疫后的全新的阶段。去年8月，中国在台海周边的大规模的演习，世界瞩目，而我们沉稳应对，让世界看到台湾的坚韧和捍卫自由的决心。在乌俄战争、全球政经的变局下，台湾人稳健地走过了365天。身为总统，我要谢谢每一位国人，谢谢每一位在各自岗位上努力不懈的人。经过大家共同的努力，我们一起度过了很多的难关，但是在疫情和全球经济的变局下，仍然有很多受到冲击与伤害的人。有人经历了自己或家人的确诊而担心害怕，甚至失去了健康和生命。有人因为严格的防疫措施，生意无以为继。有人因为物价波动，生活压力变得沉重。对于这些同胞所受的苦，身为执政者，我有绝对的责任。政府确实不是万能，但政府有责任，也必须针对每一个不足之处，更加的努力，更贴心的去发掘问题、解决问题，全力照顾好每一位国民。尤其是接下来的2023年，一样是不轻松的。受到乌俄战争、全球通膨、威权扩张的持续冲击，国际上有很多的主要的机构都预测，2023年的全球经济正持续的转弱。各国不仅要面对经济金融的剧烈波动，能源、粮食危机反复出现的高度不确定性，也让经济结构、成长动能因此备受考验，台湾也不例外。面对全球持续的通膨压力，还有我们经济衰退的风险，我们昨天召开了国安高层会议，我们提出包括减轻人民负担、稳定民生物价、调整产业体质、维持经济动能的4大目标。我们希望透过政府适度的扩大财政支出，来保障民众的生活品质，同时维系短期经济成长的动能，以及兼顾产业长期竞争力的转型和升级。首先，在减轻人民负担方面，民众的生活主要的负担不外来自食衣住行的支出，其中住的部分呢，我们会扩大租屋者的租金的津贴，也针对受到升息影响比较大的房贷族，规划给予补贴，减轻支出的压力。另外，我们也会加速多元的住屋供给，无论是社会住宅的新建，或者是加速危老房屋的更新、改建等等，从供给面着手，给国人合理而安心的居住选择。在行的负担减轻上，中央将会主导提供以生活圈为基础的跨县市通勤族，整合各项公共运输的优惠月票，帮大家省下一定的交通费用。另外，针对低收入户以及中低收入户，明年也会持续的加发生活补助，来加强照顾我们弱势族群，提供贴心的关怀服务。第二个目标是稳定民生物价，也是减轻民众的负担。我们将持续的透过减征货物税，从源头补贴油电价的方式，来稳定物价，尽可能的舒缓物价波动对生活的冲击。同时，面对个别商品，尤其是民生商品，比如说鸡蛋的价格涨幅，政府会将特别关注和因应。最后，在调整产业体质、维持经济动能这2项目标上，为了要因应国际景气下滑，
订单减少，我们将透过补助及低利贷款，协助厂商重新设计产线，投资智慧化、低碳化的设备跟软体等。我们也会协助中小企业工厂朝向合法、永续而且有效率的方向来改善。如此将不仅有助于厂商升级转型，也可以增加国内的机械产业的订单。在国际观光上，疫后全球旅游市场逐渐复苏，我们正以提前在2023年达成入境观光客600万人次为目标，针对旅行业招揽国际旅客、境外企业奖励员工来台旅游、休学旅行、邮轮以及包机奖助等，提供奖励补助等等的措施，来创造服务输出的商机，并且弥补商品出口减少的缺口。在以公共设施促进内需的投资部分，在极端气候的冲击下，农业部门相关的公共设施，我们应该要扩大投资，并且要提前完成。我们将加强并且加速完善我们农业基础环境的建设。此外，我们也将扩大绿色生态环境给付，以及扩大农保及农民职灾保险，并提高投保的金额跟给付。我们不仅要让100万的农民的生活更有保障，而且还要提升台湾农业发展的动能，让台湾的农业也更有竞争力，来拓展国际市场，而且更能因应气候变迁对生产环境的冲击，并且稳定国内粮食的安全。除了因应2023年经济情势所采的7个方案之外呢，我们攸关国家长远发展的6大核心战略产业，总统府和行政院也将共同进行国家战略产业发展的阶段检讨，并且召开咨询会议，邀请民间企业及工协会共同参与，包括半导体以及资通讯产业、绿能产业、基础建设相关的产业以及国防产业等。政府欢迎产业提供建议，共同思索，提出策略，进一步的巩固台湾在全球供应链的关键角色，并且维持产业发展的动能以及各项能源需求的安全和稳定。半导体产业已经提出对总统的政策建言书，各相关的部会呢也正在研拟各项的政策议题，我们将在近期召开咨询会议。透过这个机会，我也要向大家说明，根据财政部预估，2022年全国税收可望超过预算数4500亿元，其中扣除应分配给地方政府的税收700亿元，中央税收占3800亿元。这3800亿元所提供的财政余裕，我们会朝3个方向来规划使用。首先，除原本已经编的额度外，将额外的以1000亿元为度，拨补劳保以及健保基金的财务缺口，并且同时挹注台电资源进行电价补助。而我们为了因应经济情势的变局，所提出来的第一波的7项方案，我们规划也以1000亿为度，来支应这些计划初期的财务需求。第三，我们会预留一定的财源，以备不时之需，并且在财政许可范围之内，适时的来研议全民共享的可行方案。我知道近来有人主张要皆大欢喜，将这笔钱平均分给每一个人，但在全球经济高度不确定的此刻，作为负责任的政府，我们必须要未雨绸缪，把宝贵的资源优先协助高风险的国人及产业，来维持国家因应危机的韧性。这个决定不容易，但为了国家，我们必须这样做。我们也要请国人能够理解并且支持。除了经济跟产业面的挑战，威权主义的持续扩张，也对印太区域的繁荣稳定投入了不安的变数。
上周二，我提出了强化全民国防以及兵力结构的调整方案，正是希望借由全民国防体系的检讨与调整，以及强化义务役训练的质与量，提升我们自我防卫的能力。守护家园不仅是国军的任务，也是每一位国民应该要共同承担的责任。过去这几天，社会各界对于兵役调整的方案有很多的讨论和建议，我们会纳入参考，使整个方案能够更精进。我也要请大家继续支持国军，支持国防，为守护我们的家园和自由民主，我们共同努力。在这里，我也要呼吁北京当局，台海的和平稳定是区域内各方的共同责任，也是所有人的共同期待。从疫情到全球政经变局，两岸正经历许多同样的挑战，而战争从来都不是解决问题的选项，只有对话、合作，共同以促进区域的稳定发展为目标，才能够让更多人得到安全和幸福。我们看到近来中国升温的疫情状况，只要有需要，基于人道关怀的立场，我们愿意提供必要的协助，帮助更多人走出疫情，有个健康而平安的新年。近来中国疫情持续升温，许多国家都升高了相应的措施，防止疫情扩散。那么依照最新的情况和专家的指引，从今天开始到1月31号为止，我们也会启动相关的防疫措施，来确保国人的健康。全球的疫情仍在变化，我们会紧盯，并且持续地调整各项防疫措施，也请大家尽早前往接种次世代的疫苗，共同提升整体的免疫保护力，守护彼此的健康。今年元旦的主题是众志成城，台湾向前。新的一年，执政团队的4项重要任务就是照顾人民生活，维持经济动能，守护国家安全，善尽区域责任。我们也要团结一心，集结众人的力量，让国家更进步、更繁荣、更平安、幸福。我再一次祝福全体国人同胞新年快乐，谢谢大家。